分享海边生活。今天赶海发现奇特大螃蟹，看看是什么生物。远看见这有东西，看这样似乎死了，被这破网裹得严严实实。我看看，爪子还会动啊！活的活的，把它取出来。这可是原始生物啊！中华后可是几亿年了。小时候常见，现在少了。他还是幸运的，活着真好。他已经迫不及待了。我让他重返大海，自由了，走了，再见。